乌鸦和鸽子同住在一片宁静的森林里，彼此是最好的朋友。然而，乌鸦心中却笼罩着一丝阴霾，他觉得大家都不喜欢自己，决定离开这片森林。在告别时，乌鸦向鸽子倾诉内心的困扰。在这里，大家都嫌弃我，嫌我声音太难听了，我实在待不下去了。其实我也不想离开的鸽子深思熟虑后，看住乌鸦说，如果你不改变自己的声音，无论你飞到哪里都难以受到欢迎。这让我们思考，当遇到困难和不满时，是否应先从自己身上找原因呢？成熟并不是指一味地指责他人，而是懂得向内归因，勇敢面对自己的不足。